余导有这么牛逼的画生字存在，还是微笑团呢？哎呦我去，余导有这么厉害的画生字呢？老板说只要队友给力，他可以更新到11段零式。16+10画生空降直播间，老王惊呼自己区竟有如此强的画生，装备宝宝真馋人。招 PK 的队友梦幻西游能打 PK 的门槛是13+8，所以说他零式左边起码八段。哦，余导有这么牛逼的画生字存在，还是微笑团呢？哎呦我去，余导有这么厉害的画生字呢啊！老板说只要队友给力，他可以更新到11段零式。来看一下余导啊，在微笑团隐藏的超级高手，我靠，还他妈是个五开啊！16段的孝礼藏刀修罗傀儡腰项链的话是15段的罗汉金钟项链，衣服的话是一个16段耐敏双加熔炼超级极限的刘云爵衣服啊。武器的话是一个精轻伤害一般啊，这个武器有更新的空间，这把武器其实还没有140的高伤的高啊。魔化生吗？他现在任务属性腰带的话是愤怒特技。哎我靠，这个化生太屌了，你要啥队友啊？他要区外的队友，因为区内的队友没有能跟他匹配的。现在好多人歧视大唐，但是你不歧视，周日活动只带大唐是杂技的，车费贵点100万。三法防啊，六法防，三速度，六速度，你要啥门派？余导竟然还有这么牛逼的存在，以后我灭队能找你吗？我说任宝宝，王哥让人干了啊！任务号还有三法爆啊！你说你叫任宝宝，有个主播也是宝宝，也姓任，就硬蹭，我蹭。9技能猫灵啊，感知和驱鬼。哎，这种宝宝你解锁了以后咱俩能换着用吗？就是咱们杀天降的时候你把这只宝宝借给我，然后我把我的宝宝借给你，杀完天降咱们再还回来。好，有一只超级甲辰，有一只天降和抓鬼。我靠，还他妈有林中鸟。我靠，镜台啊，闪现，这只宝宝必然是闪现。我靠，龟速15000血，阳护。这只是闪现了吧？这只镜台壁垒，力劈壁垒，出奇须弥，剑荡四方镜台加高毒的毒王。哎，你为啥没孩子呀？我说的游戏号为啥没孩子？你是要买地厅是吗？你要买地厅，我怎么跟你说呢？买8技能的不如买9技能的，买9技能的不如买10技能的，10技能的比9技能好，9技能比8技能好。啊，贵的东西除了贵以外它是真的好。按照成本来讲的话，10技能地厅现在是亏钱卖的啊，就是以前的那个版本的。8技能地厅是保本卖的，9技能地厅是保本卖的，也就是8技能的话是20万，9技能的话是30万，10技能的话是47万。但是当年10技能的配色和9技能和8技能配色可是贵多了啊。我想买8技能的功法，最低的话是8。8技能的话其实有一个纠结的点，敏捷好还是强力好。然后力劈肯定是必须的，成长必须高的啊。八技能全红的话大概是20多，法地厅的话也是20多，你再等等吧。哎，反正我感觉他们最近好像也不会再产出地厅了，最近要是电书电一个胚子都得电好几天啊。